君武少，你有没有觉得他们俩笑得古怪啊？好友不追赶他了，商小飞便和君然并肩走着，边走还边回头看两个好友，见他们已经和他们的男人说着悄悄话了。商小飞说不羡慕那是假的，他最羡慕的就是海童了，因为海童的男人是他痴恋了好几年的战印，战印对他冷漠如冰，以前连正眼都不想看他。他以为战印天性如此，以为他一辈子都不懂得温柔。目睹了战印和海童的相处方式后，商小飞才明白过来，战印不是不懂温柔，只是他的温柔不给他而已。当然呢，羡慕归羡慕，商小飞现在就对战印是彻底的死了心。特别是战印为了海童都肯叫他一声表姐时，商小飞就知道这个男人永远都不会属于他。好男人多的是，他商小飞也用不着吊死在战印这棵树上。只要战印对海童好，他愿意真心祝福夫妻俩白头到老。君然笑容温煦，如同3月里的春风，我没看出他们的笑容有什么古怪，是我多心了。商小飞若无其事地笑道，是战印约武少过来的吧？我和战总关系匪浅，战总怕我一个人在管城寂寞啊，才会邀请我过来凑凑热闹。君然其实和苏南更熟，就2家公司的生意往来呢，基本上是苏南在负责的。我以为武少周末放假的时候会回 A 市的，坐飞机也不用多长时间，2个多小时就到了吧。是2个多小时便可以到，我长期负责着管城的生意，家里没什么大事，我是很少回去的，来回跑也累啊。周末休息，要么在家里睡上1天，要么就约上3、5知己爬山、打球，或者像今天这样烧烤也不错。到了夏天，我们还可以去冲浪、出海捕鱼。商小飞笑道，你们的假日安排的挺好的，我现在没上班，天天闲在家里，闷得要命，出去逛街购物也累。他早就厌倦了这种只能花钱的日子，他也想尝尝赚钱的滋味，所以他开始学着来投资做生意。那海童愿意和他搭伙，也有个伴儿，家里人也支持他。等我的房子翻修好，搬进去住了，以后咱们是邻居，周末休息时可以相互串门啊，或者我有什么节目约上商小姐一起。居然说这话的时候偏头看了商小飞2眼。好呀，不过你的房子装修要不少时间吧？我记得我家里装修的时候都花了很长时间，我那时候还在上小学呢。君然嗯了一声，装修是需要一段时间。我现在住的地方离商小姐也不算远，开车的话，要是不堵车，也就10几20分钟的车程，要是堵车的话就不好说了。只要商小姐喜欢，以后有什么好玩的，我都可以约上商小姐。商小飞笑道，除了打高尔夫球不用约我，有其他活动都可以叫上我。好呀，武少，你们家也是山庄吧？君然嗯了一声，商小姐叫我君然吧。我们以后会是邻居，邻里之间不用那么生疏，都说远亲不如近邻呢。行，你也别叫我商小姐，用你的话说，邻里之间不用那么生疏，你叫我小飞吧。君然笑了笑后才说道，我们家老宅和战总家里一样，都是一座山庄，我们的山庄名叫风尘山庄。他环视一下周围的景物，对商小飞说道，看来战老夫人和我奶奶的眼光喜好都是差不多的，他们都是同一个时代的人，审美观念相同。我们风尘山庄和悠悠山庄差不多，如果真要说区别，那就是风尘山庄稍微大一点吧。商小飞亦是环视一下周围的环境，我曾经做梦都想住进这里来，这里安静，远离闹市的喧哗，环境优秀，地方大，就算待在家里1个月都不会闷。最主要的是这里是战印的家，他曾经深爱着战印，想成为悠悠山庄的女主人。君然温声说道，以后若有机会，小飞可以去我们风尘山庄参观参观，小住几天。商小飞拉回了飘远的思绪，笑道，你们 A 市好多旅游景区，我经常去你们那边旅游的，你们君家不是打造了一个度假山庄吗？我每次去你们那边旅游，
就喜欢入住你们家的度假山庄，只是那时候还不认识君然。以后你去 A 市玩，尽管联系我，让我尽尽地主之谊，包了你在 A 市的所有开销，还可以免费当你的导游，带你逛完所有景区，吃尽我们 A 市的美食小吃。商小飞没有多想，应着。好啊好啊，到时候约上海彤和小军2个，他们俩是纯正的吃货，带着他们俩去吃东西，我们的胃口都会好很多。行，居然是不管商小飞说什么，他都答应，让商小飞觉得他，不愧是大家族里走出来的，涵养好，温文儒雅的。至于大哥说居然在生意场上也是很辣的，商小飞不管，他又不和居然做生意，管他在生意场上辣不辣？做生意，尤其是做大生意的人，哪个不很辣？软和的人就做不了大生意。那个圈子里就是弱肉强食，他家大哥不也有着心狠手辣的一面吗？商小飞是觉得他和君然能聊得来，而且2家已经成了邻居，邻里之间打好关系也很重要的。2个人边走边聊，聊得欢快。在后面全程看着的海彤轻声对那身边的男人说道：“我看到了他们俩的脚上缠着一条红线了。”战印笑：“你以为你是月老，能往他们脚上缠根红线？”海彤低笑：“我也想当月老，给所有有情人都缠上红线，让他们有情人能成眷属。”我记得我小时候看过一部电视剧，电视剧的名字叫什么？我记不起来了，内容倒是还记得些许呢。女主就是月老的小徒弟，下凡给有情人牵红线的。不过她老闯祸，就是乱牵红线，本来没有夫妻缘的。她又给人家绑上了红线，等到人家有了感情，她发现牵错了，又赶紧去收回红线，导致小情侣翻脸了，然后吵架分手。后来月老不得不下凡帮他徒弟收拾残局，把原本有夫妻缘分的男女重新绑上了红线。我当时看着就觉得好神奇，年纪小不懂爱情，但觉得他用红线绑在别人的脚上很好玩的样子。战印有这样的电视剧吗？我不记得了，我很少有时间看电视剧。他是接班人，从小就比同龄人要学习更多知识，接受各种培养以及训练，哪有时间追电视剧呀？我爸妈还活着的时候，我就经常看电视剧，跟着我爸妈一起追剧。以前的电视是黑白电视，我最喜欢的就是看《西游记》了。我爸妈走了后，我和我姐相依为命，又要忙着学习，有几年时间没有追过电视剧，直到出到社会后，偶尔才会看看。战印紧紧地握了握他的手，以后你想追什么电视剧，我都陪着你追。海彤把头靠在他的肩膀上，不过很快就恢复了正儿八经的样子。人多不是谈情说爱的好时机。大家边走边聊，就觉得路程特别的短，很快就到了山庄内的烧烤场。杨叔都安排妥当了，大家到了烧烤场地，就也不用再准备什么。男人们都想表现表现，故而是他们在烤，女的负责吃。就战家的其他少爷们啊，看到大哥那一桌的人都是成双成对的，他们默默地换了个烤炉，拉开了距离，不想凑得太近，容易受打击不说，还会心生羡慕的。战浩宇把烤好的一盘羊肉串放在桌子上，对战一晨说道：“二哥，你羡慕吗？少来套我的话，你要是羡慕就按奶奶说的去做。咱们家在江城那边也有酒店，你出差一趟，去看看你未来的媳妇儿。”战浩宇一手抢回了战一晨手上的烤鸡翅，说道：“二哥想吃自己烤吧。”哎，他才不要乔涵呢。一个男人婆，扮成个男人一样，比他还帅。主要是，他还是私底下打听过乔涵的，知道乔涵在江城的名声如同他家大哥一样豪横。乔涵绝对是一块非常难啃的硬骨头。战浩宇怕自己啃了会掉牙，战一晨想吃其他烤好的，战浩宇也端走了，不让他吃。我就说了你一句，你就不让我吃了。老三，你别太小气，听奶奶的。
不会吃亏的，不听奶奶的才会吃亏。战浩宇没好气的道：你都不跳坑，叫我去跳，死兄弟好过死自己吗？海童看看斗嘴的小叔子们，挺羡慕的。战家的兄弟叔侄间是真的很和睦，不像他们海家那些兄弟姐妹，个个都是想算计别人。小飞，你刚才说想投资的项目是什么？吃着自家男人特意为他准备的烧烤海鲜拼盘，想起了投资的事，海童问起了商小飞。那沈小军也竖着耳朵听，他如今也有点压力，因为苏南见好友为了能缩短与战印的差距，那么努力提升自己，那沈小军就不想躺平了。现在各行各业都饱和了，我们想从别人嘴里抢食很难。昨天陪着你们回老家的时候，我看到了你们村里的那些田地基本上都是荒着的。海童点头，是很多都荒着，村里的年轻人都外出打工，就老人和小孩子在家里干不了什么活，那田地不就荒着了。他家里的田地他远远的看过，也是荒着的，也是就他那些极品亲戚在村子里都是富户，不需要再种田种地，也能过着比别人都要优渥的生活。我就想着，要不我们安排一个人出面去把你们那里的荒田地都租过来，然后种草也可以种菜，当然我们不出面管理，请人管理。我们出面的话，怕你那些极品亲戚搞破坏，只要能种出来，销路不成问题。那些别墅区、城市绿化等都需要用到草的，我们种的草是专门用于绿化的，还有蔬菜瓜果都可以种。我们商市旗下有不少酒店，还有你们战士旗下的酒店也不少，每天需要的蔬菜瓜果量是很大的。当然，我们的目标是销给其他酒店，而不是赚自家人的钱。学校饭堂、大厂食堂每天也是需要大量的蔬菜瓜果的。虽说这一行竞争力也很大，我是觉得我们比别人略有点优势，那去别人的嘴里分吃这一行的这利润稍微容易一点。回你们老家走的那条路一路而入，我看到都荒了很多田地，我们去承租过来，相信那些村民也很乐意租给我们的，有点田租收入好过荒在那里。海童笑道，我是农村出来的，都没有想到过利用村子里的田地赚钱。小飞，还是你头脑灵活呀。现在在家里种田的人是太少了，主要是我们这边的田零零散散的，都不大块，每家也就1-2亩的田，种2季水稻，也就是够自家人吃，赚不到钱的。他以为商小飞会开店卖奢侈品，或者开美容院之类的，没想到商小飞就瞄准了农村的荒田荒地，从这里入手。商小飞继续说道，我也算过了一笔账，觉得这个投资可以赚钱，我们不走远，就在管城乡下承包的田地种草种蔬菜瓜果，运输成本能省一点，如果是从外地运过来，成本大了，那就没什么赚头了。主要种得好，销路的问题我觉得不用愁。你们要是觉得前景不错，咱们就开始干了。我先做一个规划案，再算算各方面需要投入的成本。承租田呢，我让我大哥的秘书出面去谈，你们老家没有人认识他。海童说道，先去找村长，由村长征求村民们的意见，再统一承包。商小飞点头，海玲就插话进来，我的早餐店每天也需要蔬菜瓜果，你们几个做起来了，我跟你们签份长期合作的合同。他现在是刚创业，不过他野心大，希望最后能开一家大酒楼。那餐饮生意做大了，食材的供应量也就大了。谢谢海玲姐的支持啦。商小飞笑道，不过我更希望赚别人的钱，赚自家人的钱那是走投无路的销路，跟自家人做生意价高了会被说黑心，专坑自家人价低了自己亏本，反正两难。海玲想了想说道，也是，小飞，你的想法比我们的强很多，彤彤，你以后就跟着小飞混了。她姐妹俩是有上进心也有野心，不过在投资赚钱这方面可能还不及商小飞，毕竟商小飞出身商人家庭，没有吃过猪肉都见过猪走路。商小飞俏脸微红，
笑道：海玲姐，我也是跟你们回了一趟你们的老家，看到那么多田地荒着，就想到了租那些人的田地种绿化草以及蔬菜瓜果。我跟我大哥说了一下，我大哥都觉得可行。他说不管我们投资什么项目，只要能让我们赚到钱的就是好项目，建议我们尝试一下。商小飞大气地道：我们就试一回吧，能赚到钱更好，赚不到钱也是积累经验，反正我不差那点钱。彤彤，你晚上和你家站少提两嘴，他如果觉得可以试试，咱们就大胆的去试。他在投资项目这方面还是很有眼光的。自从战印上位接管战氏集团后，战氏集团投资的项目是一投一个准，都赚钱。商小飞没少听到大哥回家说战印的事迹，后来他爱上了战印后，他哥就不再提战印。好，海童爽快地应着。其实几个大男人耳朵都尖着呢，听到了几个女人讨论着投资承包海家村那一带的田地，种绿化草以及蔬菜瓜果。他们虽然没有搭话，不管是战印还是苏南，都觉得商小飞还是有眼光的。用商小飞的话说，现在各行各业都饱和了，新手入场很难杀出一条血路来，就是他们现在要投资的竞争力都很大。不过以商小飞和海童的身份，他们又比同行人占了身份地位的优势，他们去谈合作找销路都比别人容易一点，再不济呢就供应自家的酒店了。所以呢，几个大老总们都觉得商小飞这个想法可以试一试。战印不打算帮忙，海童自立性强，他肯定也不愿意在他没有求助之前，他就出手帮他，那样他会觉得没有成就感吧。他想拼，他支持他去拼，要是能赚到钱，自是好事，赚不到钱，就只能老老实实的当他们战家的大少奶奶，帮着他花钱了。居然想到了他管理的分公司是有食堂的，虽说他负责的是分公司，但公司里的员工也有好几千人呢。那食堂里每天需要的蔬菜瓜果数量也大，不知道商大小姐以后能不能看上他公司，跑来跟他谈合作啊。虽然公司食堂的事他这个总经理不会管，要是商小飞找过来，他可以腾点时间去管一管食堂的事。那边吃烧烤边聊着投资的事，不知不觉间啊，大家都吃得肚子圆滚滚的。商小飞抱过洋洋，摸摸洋洋那圆滚滚的肚子，笑道：咱们顾着聊，没有留意这小家伙，看看他肚子都圆滚滚的了，休息休息。我们到处逛逛，就当饭后散步了。海童伸手过去摸了摸外甥的小肚子，笑问：洋洋会难受吗？洋洋摇头：不难受，我饱了就没有再吃，吃不完的都给陆叔叔吃了。那大家都看向了陆东明，陆东明理所当然的道：我们辛苦考的，别浪费了。事实上，洋洋给他吃的那些都是洋洋没有吃过的。小家伙也很懂事的，怕他会嫌弃，那只要吃过的洋洋都没有递给他。陆东明觉得洋洋是个可造之才，才3岁大，都这般聪明懂事，可爱极了。要是自己的儿子，那该多好呀！我给陆叔叔吃的都是我没有吃过的。小家伙还知道解释一句，那众人呢便不觉得有什么不妥了。休息休息，自由活动。战印问着众人，他是想单独带着爱妻逛逛他们的家。众人理解的笑。略作休息后，战印就带着海童离开了烧烤场地。我带你去花园里赏花，现在正是百花盛放的时候。海童没有拒绝，他又不熟悉这里，不知道哪里风景好，他带他去哪里，他便去哪里。春风扑面而来，海童忍不住闭了闭眼，任由春风拂面而过。这空气啊，都比市区里好。战印微笑的道：那是自然的，这里也很安静。明天姐的店要开张，否则我们在家里多住几天，让你熟悉熟悉自家的环境。我的家我要住一辈子的，熟悉的时间多的是。不着急，先帮着我姐稳定她的生意再说。战印很喜欢他说的这句话。对，
这是他的家，他们的家，他们要在这里住一辈子的。不过山庄是真大呀，没有你带着，让我自己逛，我怕我会迷路。不熟悉环境的是容易转不出来。山庄内的格局都是经高人指点布置的，有点像迷宫一样。初来乍到的人若没有人带着，能在里面转上3天都转不出去。海童听得啧舌，这么厉害，还好是你带着我，否则我在这里面转上3天转不出来，那就丢脸了。战印笑道，怎么可能让你自己一个人走动？我肯定会带着你熟悉环境的呀。我还是第一次带一个女人逛咱们家的山庄，我的荣幸，能为你服务是我的荣幸。夫妻俩相视而笑，战印忍不住停下脚步，搂住爱妻，低哑地道，老婆，让我收取点服务费好不好？刚才看你和商小飞谈着投资的事，那神采飞扬、胸有成竹的样子，我心动极了。海童先是四处张望，确定周围没有人，他便放肆地主动送上香吻。结束缠绵深吻后，战印再次牵起爱妻的手，与他手指紧扣着往前走。心情好，那路边的草都觉得特别好看，绿得顺眼。走了10来分钟后，进入了山庄的花园。海童如坠花海一般。他在花园里流连忘返，连连拍照，最后才走进花房。进了花房后，在园丁的介绍下，海童忽然发现自己阳台上养的花，不说品种和花房里培育的很多花是一样的，连花盆都是相同的。负责管理着山庄的花草树木的管家，买花盆的时候都是批发的，导致有很多花盆是一样的。怎么了？见他盯着几盆花看，战印温沉地问道。若是喜欢，我们带几盆回去养在阳台上。战印，海童偏头看他问道，当初我让你去花店买的花，是在花店买的，还是你让他们送过去的？现在没什么好隐瞒的了。战印老实地承认，我打电话给杨叔，让杨叔帮我安排人送了些盆栽花过去的。知道你喜欢的都是开花很大朵、花瓣繁复的那种，我还特意让他们挑了那些开花很大朵的送过去。怪不得我总觉得你后面去买的那些花比我买的那些要漂亮。原来是你们家花匠精心培育的品种啊，比花店里买的要好很多。老婆，你不会生气吧？这有什么好生气的？最气的时候已经过去了。战印当着花匠们的面，一手搭放在海童的肩膀上，拥着他扭身出了花店，声音刻意压低了，大概是不想让花匠们听到他大少爷的八卦吧。那时候我害怕极了，怕我会就此失去你。海童在他的脸上捏了一把，就放过他了。当初让你去买的家电，大概也是你让杨叔送过去的吧？家电是让明叔送去的，趁你不在家的时候送去，怕穿帮了。海童呵呵2声，真是难为你了，骗得好辛苦吧？我保证以后不会再骗你，骗人是真的辛苦。要绞尽脑汁来圆谎，圆了一个又一个，却是越圆越多，像滚雪球一样。我以为你撒谎成自然了呢。战印低低的笑，到了后面，他的确是撒谎成了自然。悠悠山庄很大，由于时间的问题呢，海童这个战家大少奶奶第一次回山庄，未能逛完整个山庄。由于海玲的早餐店明天就要开张营业了，海玲婉拒了亲家的极力挽留，再一次坐着陆东明的车，那离开了悠悠山庄就回市区去。海童夫妻俩呢留在山庄过夜，商小飞等人也和海玲一样，在战家用过晚餐后就离开了。陆东明送海玲母子俩回到市区，直送到租房楼下。洋洋在山庄里的儿童乐园里玩了一下午，玩累了，一上车就窝在妈妈的怀里睡着。要我送你们上楼吗？陆东明扭头问着。见洋洋睡着了，他连忙下车帮海玲拉开车门，就要从海玲的手里接抱过洋洋。不用啊，时间也不早了，陆总早点回去休息吧。海玲没有把儿子交给陆东明抱着，他抱着儿子下车，
婉拒了陆东明要送他上楼。陆东明也不勉强，就说道：“那行，你也早点休息。”向他道过谢后，海玲抱着儿子在陆东明的目送下，走进了租住的大楼，上楼去了。那陆东明站在那里看了好一会儿，才上车开车离去。他本想回他常住的别墅，却在半路上接到母亲的来电，要求他回家住。妈，我要是回家住吧，每天上班不方便呀。陆东明哪有不知道母亲的意思，无非是想他住回家里，让于茵茵有机会与他培养感情啊。陆东明对于茵茵印象不差，但也没有好到动心的地步。有什么不方便的？你反正都是开车去上班的，你又是当老板的，早到晚到没有人会说你。我们家里有客人，你必须给我回家住几天。妈，我今天玩得累了，现在又开车，不方便聊天，先这样了，我挂电话了哈。陆东明没有直接回绝母亲的要求，找了个借口挂断电话。电话那边的陆太太被儿子挂了电话后，无奈地对丈夫说道：“你那个小儿子呀，怕是要单身一辈子的了。茵茵这么好的女孩子，不嫌弃她破了相，她连跟人家相处一下都不愿意。”陆先生淡淡的道：“你这是太着急了，目的性也过于明显，在你的安排下。东明相亲过数次，他已经反感相亲，不喜欢被我们操纵，由着他吧。他要是命里注定无妻的，你一天给他安排800次相亲也没用。若是与谁有缘，不用你安排，他们自然而然就会认识、相知、相爱。命里有时终须有，命里无时莫强求。”陆太太气得在丈夫手臂上狠狠地拧了一把，骂他就是有你这样的爸，你儿子才会36岁了，还是光棍一条。陆先生被骂也不生气，儿孙自有儿孙福，何必为儿孙做牛马？我是不操心的，个人有个命，顺其自然呗。说完，他扯高被子把自己连头都盖住，防着老七又拧他。一夜再无话。那隔天是任你石开张营业的日子，海童和梁一大清早就赶到了任你石。海玲早在店里忙活着了。姐，拜神的用的接好了吗？新店开张营业的重要仪式，拜神。海童承认他们是有点迷信，他和小军的书店当初开店时，他也拜过神的，都准备好了。海玲凌晨3点多就起来忙活了，现在精神好得很。人逢喜事精神爽吗？这是他人生的第1家店。海童帮着姐姐把拜神的3升酒礼摆放在桌子上，陪同而来的战印反而帮不上忙。因为他没有拜神的经验，他只能坐在一旁帮着大姨姐抱着洋洋了。洋洋还在熟睡中，海玲不敢留他一个人在租房。凌晨3点多过来的时候，他是用背带把儿子绑在后背背着过来的。等海玲拜完神后呢，原本要放鞭炮的呀，不过城市呢禁止燃放鞭炮，便放了礼炮。我竟然来晚了呀！陆东明送了好几个花篮过来，看到礼炮都放完了，他帮着海玲把花篮摆放好，笑道：“我特意调好了闹钟的，结果还是晚了。我姐半夜3更就过来忙活了，现在天一亮，你才过来，那自然是晚了。”战印很自然地把还没有醒来的洋洋递给好友，他已经抱了1个多小时，也该让陆东明抱一抱了。陆东明接抱过洋洋，放礼炮的时候，洋洋都没有被吵醒。昨天玩累了，睡得沉吧？海玲招呼着陆东明进店，他想抱回儿子。陆东明说道：“你不用给我做早餐了，我是你店里的第1位客人吧？洋洋让我抱着吧。我想抱他，也就是他睡着时，我才能抱过瘾。”海玲笑：“陆总是我店里的第1位客人，我给陆总免单，陆总看看想吃什么。”陆东明说道：“不用免单，第1天就要进菜，不管谁来吃，你都要收钱。”战印附和了一句：“姐，东明不差那点早餐钱，你连折扣都不要打，价格表上是多少钱就收他多少钱。那我就不跟陆总客气了。”战印在心里腹诽：客气啥？说不定他姐以后会被陆东明吃得死死的呢。
那在陆东明来了之后呢，很快便有客人进店吃早餐，海玲就开始忙碌。新店开张最容易吸引人进来尝试了。海玲这间店装修了一段时间，在附近公司上班的人天天路过，早就留意到了任你食早餐店。大家都觉得店名很随意，却也接地气。总算看到开张营业，大家便进来尝尝新店老板的手艺了。15岁开始就带着妹妹生活，海玲的厨艺是从那个时候磨练出来的。进来吃过的人都觉得这家早餐店的味道很好。那忙过了上班高峰期，海玲才有点时间喘口气，虽然累，却很开心。当然，要是前夫母子俩没有进来的话，海玲的笑容能挂到晚上。周红林抱着花篮进来，见到店里只有战印夫妻俩，还有那个经常帮着海玲的中年女人，就没有其他人了。他蹙着眉说了一句不好听的话：怎么一个客人都没有呀？周母在门口看那些花篮，花篮都是战印夫妻俩。那沈小军、商小飞等人送来的也有陆东明的。那周母看到了陆东明的花篮，脸上就不太好看了。陆东明送的花篮有好几个，他儿子才买了一个花篮。周母觉得姓陆的一下子就把他儿子比下去了，一抬头看到儿子进店里了，他忙进去。恰好听到儿子那句不好听的话，周母一巴掌拍在儿子手臂上：红林，你不会说话就闭嘴吧。随即他掏出了个大红包递给海玲，笑着：海玲，祝你生意兴隆，财源广进。海玲接过他的大红包，撕了一角后，再把红包递还给周母，客气的道谢：海玲，这是妈，这是阿姨的一点心意啊，你就拿着吧，阿姨的礼我领了。海玲坚持不收周母的大红包，周母只得接回了红包，塞回她的包里，然后笑眯眯的和海彤夫妻俩打招呼：海彤，有一段时间不见，你是越来越漂亮，气质也越来越好，阿姨就知道你是个有大福的人。海彤呵呵的笑，都不想和周母翻旧账。以前周母母女俩那没少在背后嘀咕他：战少。周母对战印那是点头哈腰，极力讨好。战印面沉如水，一声不吭，周母讪讪的不好再说下去。海彤这个丈夫人狠话少。周红林总算意识到自己说的话是不好听的，他把花篮递给海玲，说道：海玲，这是我提前几天就给你订好的花篮，特意祝贺你的新店开张。海玲看一眼门口摆成长龙的花篮，淡淡的道：谢谢周先生，只是我店门口貌似没地方摆了呢。咋那么多的花篮啊？都是谁送的？周红林有点嫉妒，海玲不过是他不要的女人，拿着从他这里分走的钱开了一间小小的早餐店而已。开张营业时，门口的花篮竟然摆成了长龙，放不下了呀，那我退。周红林想说把花篮退回给花店的，周母立即打断了他的话，并从他手里拿过花篮，狠狠地瞪了儿子一眼。周母笑着对海玲说道：挤一挤就放得下了。他拿着花篮出去摆放，挤占了陆东明送来的花篮位置。要不是战印夫妻俩在店里，那是不好惹的人。周母都想把陆东明送来的花篮砸了，再扔进垃圾桶里。海玲不愿意在开张第一天跟前夫前婆婆闹矛盾，只要母子俩不做出过分的事情，她就睁只眼闭只眼了。海玲姐，我来捧场了。商小飞总是人未到声先到，她大小姐起床没那么早，现在过来对她来说已经是很早的了。这两货怎么在这里啊？商小飞进来看到周红林母子俩，秀眉一蹙，也不等人回答，就警告着周家母子：你们俩来做什么？这里不欢迎你们，马上滚出去，别让我叫人来把你们抬出去。商小姐，我们也是来给海玲捧场的，不是来搞破坏的，真的给我们一个天作胆，我们也不敢搞破坏啊。周红林挺怕商小飞的，商家千金的脾气不好，他们这些当白领的人都听说过的，不是来搞破坏的。那你们吃完了吗？吃完了就给钱走啊。商小飞虽然有点任性，也知道在海玲开张第一天，
不宜与人争斗，对周家母子俩算是很客气的了。吃完了，吃完了，我们正想结账离开，周红林按住母亲，不让母亲说话。他边说边掏出钱包，抽出100元递给海玲，说道：“海玲，不用找了。”海玲想说话，商小飞动作很快，咻一下就拿过了那100元。周红林溜得也快，拉住母亲就跑。算他们识相，滚得快一点，否则我就用脚踹了。商小飞说着，还看了看自己穿的鞋，遗憾地补上一句：“我自己开车过来的，不是穿高跟鞋，否则踹他们一脚，就保证他们能痛上3天。”他把那100元递给海玲，说道：“海玲姐，对那种人不必客气，他们只要来你这里吃早餐，你就收钱，还要收贵一点，因为他们的到来会影响你的心情，不收贵一点不值得。”海童笑道：“他们其实没有吃。”商小飞：“没吃呀，没吃。”这100元就当作是他当爸的给洋洋买零食的钱。他把钱硬塞到海玲手里，然后若无其事地挑了个位置坐下来，笑眯眯的道：“老板娘，给我来碗。”他扫了一眼墙上后，随便挑了一样，说道：“来碗牛腩面吧。”他也不知道吃什么，随意点一份，总要让海玲姐开个张的。商小飞来的晚，他也和周红林想的一样，以为海玲的早餐店生意不好。好，你稍等，小飞，你是现在来，姐才能马上给你煮。上班高峰期，客人太多，在这里吃的，打包的都好多，那会儿真的忙到脚不沾地。商小飞眨眨眼，原来是他误会了呀。哦，他就说嘛，以海玲姐妹俩的厨艺，做餐饮生意不会差的。周红林，叶佳妮忽然像个疯子似的冲进来，下一刻，战家的保镖以及陆东明请来巡街的保安，呼啦啦的跟着进来了。